有些人觉得婚礼是人生中最幸福的一天，也可能是钱包最痛的一天。有的人为了办一场梦想中的婚礼，他还会负债累累。是我们在办婚礼的时候最常听到的一句话：一生一次。这一生一次，就觉得婚礼应该风光一点。对，但是那问题来了，如果你想要办一场梦想中的婚礼的话，那你究竟需要多少的钱呢？理财有门道，投资有秘招，欢迎来到理财万事通。你好，我是朱敬和，我是林品莹。今天荣幸邀请来自 Maribank 的零售业务总监霍海燕来到节目。海燕你好。大家好，我是海燕，来自 Maribank。那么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结婚理财啊。虽然说我们两个可能都没有相关的经验，所以我们今天要在这里请教海燕。你觉得就是作为新人来说，你在新加坡办一场相对满意的婚礼，它大概会需要多少钱？然后它这些开支的构成大概会是怎样的呢？实不相瞒，我结婚是10年之前了，所以可能行情已经有所变化所以就针对通胀很严重。对，针对这个课题呢，其实我正好是昨天专门采访了一下我团队当中刚刚结婚的一些新人，就是询问了一下他们的一些婚礼的花费。其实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就是大家会有很多不同的选择，然后不同的选项，导致说他们的这个花费的区间的跨度还是蛮大的。就比如说有位同事他可能选择不办婚礼因为他可能想要就是存更多的钱去给房子的装修，所以他其实只是简单的做了一个 ROM 的仪式，然后呢可能 ROM 结束之后，可能就是家庭一个小型的一个家庭聚会，大家找了一个比较私密的一个餐厅吃了一顿饭。那这样简简单单的一个小型的婚礼的话，可能也就花几千块钱而已。但是可能大多数来说，尤其是女生，她们还是会去举办一个，比如说在酒店里面去举办一个婚礼。在新加坡你办一个中型的婚礼，大概是150人左右的话，那它的这个婚礼的这个花销大概是3万到5万。可能会更高，对。然后在这里面就是说，可能50%是去到这个酒席和场地，然后另外30%的话就是相关的一些婚礼的配套，比如说你的礼服啦，然后你的摄像、摄影等等。然后呢，还建议大家可能再预留20%作为一个应急资金，因为在婚礼的当天可能会出现一些突发的情况，你没有料到，比如说临时要加桌啦，或者是开瓶费啦，或者是给一些工作人员的红包啦。所以如果是10万元来讲的话，他们都是自己的口袋出这10万吗？还是要贷款？还是爸妈可能有帮忙？对，因为10万不小吧，这笔费用。对，10万如果是现金的话，你对于一个刚工作没几年的年轻人来说，也是很大的一笔开支。没错，没错。然后我这位同事的话，他其实可能在6个月之前就要先付一笔定金，可能是这个酒席的20%是作为定金，然后呢，可能在酒席开办的1周之前就要付所有的尾款，所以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支出，对他的现金流会造成比较就是比较大的压力。在我的这个朋友圈子里面，可能用贷款去筹备婚礼的人不多，目前我还没有遇到。我身边的朋友也是没有听说过了。对，是大家都还是比较理性的啦。但是有可能借用贷款，我相信有人会这么做，因为可能也有家庭的压力，他们也是要自己的婚礼办得风光体面一些些。如果万一真的有人在办婚礼的过程中办着办着发现自己的现金突然跟不上了，然后他可能需要一笔贷款的话，这笔贷款你觉得值得吗？应该申请吗？它是一种好的贷款还是坏贷款呢？大家可能会对贷款有一种刻板印象，觉得借钱就是不好的，对吗？但是其实贷款是好是坏，应不应该，这个其实都是因人而异的，它可能是一个相对的一个事情。对，所以就是我觉得就是有点像我之蜜糖彼之砒霜，对吧？它可能对有些人来说，这个贷款是一个救命钱，但是对有些人来说，它可能就是一个负债的一个深渊。所以我觉得可能需要因人而异，是个人的情况而定。但我觉得这里面，我觉得关键的是还是要了解这个贷款的底层逻辑，以及就是说非常明确自己的这个需求是什么，想要什么。对，所以我觉得如果说我们要去区分这个好债和坏债的话，我觉得可能一个衡量标准是说这笔借款是不是会给你的未来产生收益或者是增值。那典型的好债就是房贷。
因为房贷它可能就是房子会升值，那比如说你的教育贷款其实是对你个人的一种投资，那它可能会让你提高你的技能，未来可能有赚更多的钱。那可能坏债的话，属于那种说你是用高息然后去买这种消费品，或者是说那种贬值非常严重的一些奢侈品等等那它这个其实对你未来不会产生任何的收益，并且你会付出这个高额的利息。那如果说，当然说这个消费这个东西呢，其实也是因人而异的，因为其实每个人的消费观不一样，对不对？然后也不能说这个消费就是不好的，好债和坏债的话，简单只是从财务视角，从未来收益这个视角来看，说它是好债还是坏债。那从这样的一个角度去看的话，其实婚礼贷款大概率应该是属于坏债的那个类型。婚礼连带的讨论就是可能度蜜月、搬新家、买家具、装修，所以比如说出国旅游好了，虽然我刚才分享说是没有听说过身边的朋友借钱来办婚礼，但是出国你有听过的例子就是他们出国不是借钱，用信用卡，然后每个月还最低的那个款项，然后利息这一直滚嘛。所以可能对你来讲，这算是坏债吗？如果是旅游的话，对，因为其实信用卡的这个循环的这个余额贷款，它的利息是非常高的，它的年利率可以高达25%到30%。对，所以说不是很建议大家用信用卡的这个。当然是从我个人的角度来说，我尽量是不去碰这个信用卡的这个循环借贷的。对，但如果是装修啊、搬新家、买家具呢？我觉得是一种功能型的这种贷款，对吧？就是它其实也是会给你造成一些实用性的价值。那这种的话，其实我是觉得是属于中性的，可能是OK 的这个贷款。当然，就是说你怎么评价这个贷款的好坏的话，其实很多时候也要从多个方面去看待。比如说你个人的需求，它会给你带来怎样的一个价值，包括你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是怎样的，其实我觉得是要从多个方面去评价的。但我觉得其实说到这个装修的这个贷款，其实确实这个在市场上面也是一个非常强的一个需求。因为对于新人来说，通常他们结婚和买房或者是装修这几件大的事情是连在一起的。同样时间有很大笔的支出。对，婚礼可能一些支出，像比如说买戒指蜜月旅行，这个你可能还可以用信用卡当然是在你可以下个月就还上，对，对吧？下个月可以偿还的一个前提下，但是可能装修的话，很多时候仅限于现金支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说你有一大笔的支出的话，那可能确实会出现短时间的这个现金流的这个紧缺。那如果你真的就是迫不得已了，你真的得要因为你的婚礼去借贷了，那一般它是属于哪种类型的贷款呢？对他自己的那个，比如说那个信用状况会不会有影响呢？在市场上或者营销上面可能会看到说婚礼贷款、装修贷款等等等等，但实际上你去银行去贷款的话，在新加坡市场上，它其实就是属于一种个人贷款且是一种无抵押的现金贷款。对于这种无抵押的现金贷款的话，通常你是以个人的名义它其实可能在新加坡我几乎没有见到说是联名的这样的一个现金贷款，因为可能审批起来比较麻烦等等等等，所以通常都是以个人的名义去借这样的一个个人贷款，用作比如说这个结婚装修等等这样的一个不同的目的因为银行可能对这种现金贷款它不会说对于这个使用的这个做任何的一个限制。对，因为借钱是有成本的嘛，所以除了利息之外，还有什么隐形的成本，或者是你的这个信用，所以这一方面有什么影响的吗？如果说讲到这个隐性成本就是说如果我们以这个婚礼的这个贷款来看的话，有3个隐性成本。第一个隐性成本是对于那些有即将需要去购房有房贷需求的这些新人来说它其实是存在一个隐性成本的。因为当你去购买房子去向银行申请房贷的时候，银行或者是按照我们新加坡的规定的话它会算一个 TDSR。Total Debt Servicing Ratio， 就他会说衡量说，你的所有的每个月的贷款的这个支出不可以超过你月收入的55%。然后这里面的这个所有的贷款的支出会包括你所有的贷款，包括比如说你之前借的个人贷款婚礼贷款，包括你将来的房贷每月的这个付款等等，他会要把这些所有的加起来不能超过你个人月收入的55%。
有的人说，其实我现在只是可能借一笔比较小的1万2万的这样的一个现金贷款，但实际上它对你的整个房贷的这个额度的申请会有很大的影响。就有个简单的例子说假设说你每个月用500块钱去支付你的婚礼贷款。500块钱看起来是一个很小的一个数字，但是呢，如果说你现在要去申请一笔房贷，可能说我们就说一个比较低的利率2%，然后25年的房贷的话，它会直接让你可以贷款的这个房贷的金额减少10万到11万。那第二点隐形成本的话，可能就是对于这个贷款的本身，大家可能要留意的是，这个名义利率和实际利率的一个区别。那可能我要解释一下，其实，在市场上你看到很多这种现金的贷款，大家的通常的营销方式都是用名义利率，比如说你会看到说，这个贷款的利率低至1%。对，是比如说今年大家都在说，哇 ，SORA 好低啊，1%点多，那名义利率是不是也这么低呢？对对，它1%其实市面上大家的营销的策略都是用名义利率啦。所以说实际利率是跟什么相关？它是你一个实际的一个资金的使用成本。那我觉得可以用一个简单的公式，因为其实它会跟你的这个借款的这个周期相关。就是通常来说，你的借款的金额越大借款的周期越长，那你的实际利率就会更高。因为其实你本质上是占用银行的资金是更多时间更久了。年化的名义利率是比如说3%，那你大概乘以1.7或者说乘以1.8，大概就是你的实际利率。对于可能就是普通来说1年到2年的这样现金贷，所以说你会看到说这个接近是乘以2倍是你的这个实际的利率。它名义上是这个利率了，但是是回到个人的财务状况而定的嘛？那个实际利率，就还有你借的钱，你要借多久啊？你要借多少？就真的是 case by case 的。你给的那个名义利率，它可能就打比方就好像是一个参考价、起步价一样的东西。就好像我去一间店，他跟我讲说90%的折扣，高达90%折扣，但其实只有一个商品，其他的可能20%而已。实际利率的话，因为它其实是根据你的这个本金来算的。因为其实你在做每个月的还款的时候，其实你跟银行借的本金是在递减的。对，但是名义利率的话，它是一直会根据你之前借的这个总本金来算，但是它实际承担这个资金成本其实会比这个名义利率要高。因为你想象嘛，就是说如果你这个12月的一个借款，其实你每个月都在还银行本金，对吗？所以其实可能到6-7个月，其实你已经还了银行一半的本金了。就这个其实你并没有在占用银行的这个资金，但是银行还是会就是用名义利率，用你最开始借的那部分本金来算你的利息。所以说这个是一个就是一个算法的一个不同。其实名义利率也是可以帮助这个消费者来更好的去计算利息是多少。然后第二个概念的话是说，其实每个人他看到的这个利率可能都是会不太一样的。因为大部分的这个银行都会做风险定价，对，它会根据你的个人的这个信用记录来去定义说你的还款能力是怎样的，你的还款意愿是怎样的，然后以此来推算出你作为一个个人所享受到的这个利率是多少。对，所以说如果说你有良好的信用卡的还款记录，那这个都会帮助你在以后的贷款可能会去得到一个比较优的一个利率。你刚刚还提到说有第三个潜在的成本会是什么呢？我觉得第三个潜在成本的话就是其实很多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新人他们在可能要用这个用贷款去做这个婚礼的话，其实很大的程度上是作为一个这个资金的现金流的周转。它其实是属于一个财务的桥梁，帮你去度过可能这几个月的这样的一个现金的一个需求对，所以呢可能很多人可能会想说我先用贷笔款，然后来去这个偿还比如说这个酒店的尾款，那等我拿回我的红包和礼金，或者是我有花红的话，那我就一次性还清。但其实说如果大家要提前还款的话，这里面可能会有一些额外的一些成本在。就通常说你借一笔现金贷的话，那银行会有一些条款说，如果你要提前还款，那你可能要付比如说你剩余本金的3%作为一个罚金。对，所以对于那些如果想要去提前还款的新人，那可能要特别留意一下这个首先这个银行是不是允许你提前还款，以及这个提前还款相关的一些这个罚金。哇，就是说如果你比较自律的话，自控能力比较强，你可能还会有额外的开支是的，是的。如果你正在考虑是否要为婚礼贷款，
或者是对今天的课题有什么看法的话，欢迎你留言。我们也期待听到你的理财经历或者任何的困惑。在新加坡，如果你结了婚之后，你要买房，你要 BTO， 你要装修，可能你还要生小孩，生小孩成本也很高。那有这么多的财务压力的话，他们可能还会需要借房贷嘛，借装修贷款嘛。那如果是这么多贷款下来的话，年轻人他应该怎么管理自己的整体的债务呢？这是一个确实年轻人普遍会遇到一个问题，因为在他们比如说刚刚进入职场、刚刚结婚的前几年，会有非常多的这种大型的开销会进来。在我看来的话，首先大家还是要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债务的优先级排序，然后看说就是在你的能力范围内，你需要去优先哪些债务。那比如说刚刚讲到的房贷是属于一个典型的好债，那你可能是至少说要把自己的这个现金流预留给偿还房贷。如果说你有买房的需求的话，那可能会有一些这种实用型的生产性的这种贷款，比如说用于房屋的装修，那它可能是属于第二这个优先级。那可能第三优先级的话，就是属于那些消费性质的去购买这种会很快的贬值的这种资产的。那这种我觉得可能是要尽量的去削减相关的这种贷款。对于年轻人来说，其实还是要做一个合理的规划吧。就比如说，你可以把未来1到5年你的人生的一些大的一些这个里程碑，比如说结婚啦、买房啦、装修啦、生小孩，可能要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排序，然后呢大概做一个规划，大概在什么时候会发生这件事情，然后大概需要多少的现金，然后你这个资金大概来自于哪里，就大家可以做一个提前这样的一个规划和储蓄。所以我们请海燕要不要给我们一个总结，就是年轻人在规划婚礼的时候，今天没有谈到的是双方要如何讨论财务这一件事。我觉得其实婚礼虽然是一个对于爱情的一个盛典但是结婚确实是一场关于钱的经营尤其是我觉得在新加坡这样一个相对生活成本比较高的一个城市你是不是能够合理的去理财，然后去管理你的负债，其实我觉得是可以去奠定你的婚姻的幸福的底色的。对，所以我觉得作为年轻人来说当然我觉得首先第一点的话，还是我觉得在结婚之前要建立一个相对比较透明的这种沟通机制，对吧？可能跟你的准老公准老婆坐下来相互分享一下各自的资产负债表，对吧？你有哪些存款贷款对啊，我觉得这其实还是蛮重要的。因为以前大家都是管理个人的资产负债表嘛，但一旦你结合作为一个家庭的话，那你可能开始要建立你的家庭负债表了，资产负债表了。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蛮重要的。包括其实我跟我老公现在也会共同经营一个家庭的资产负债。私房钱吗？我说你老公肯定有对对对，我觉得这是第一个吧，建立这样的一个透明的沟通机制。那第二的话，我觉得就是刚刚讲到的是说对自己未来的几个大的一个里程碑做一个提前的一个规划，然后大概会就是计划说它的开销以及它的资金来源，那我们可以去未雨绸缪一下，然后做一些提前的这样的储蓄和准备。然后那对于可能正在准备这个婚礼装修可能有贷款需求的朋友的话，其实我觉得一方面是要清楚自己想要什么，另外一方面的话也大概可以就是说作为参考，也可以知道一下说其实你有能力贷到的这个现金贷款是多少。可以记住2个数字第一个的话就是通常银行会借给你的这个贷款额度的上限我说的是现金贷无抵押贷款，通常是你的月收入的4倍，这是你的上限。对，然后呢对于可能年收入稍微再少一点，可能年收入在2万到3万的话，那监管就会更加严格，它可能只会给你月薪的月收入的2倍作为你这个贷款的上限。对，所以这个其实虽然说一方面是银行在控制风险，但一方面其实也是给大家提个醒，说这个就是不要超出自己的这个能力范围去过度负债，还是要量力而行啦，根据自己的财务状况还有意愿才决定要不要贷款。没错没错，我觉得就是对于自己的一个风险承受能力的合理评估，我觉得还是要有一个比较好的评估了。比如说如果我们讲到说谁适合贷款谁不适合贷款的话，那其实
我个人觉得这个适合不适合虽然是因人而异的，但是其实它是基于说对于这个风险承受能力有没有一个比较好的判断。那刚刚讲到的是比如说有一部分年轻人有一种情况是他只是想做一个资金流的周转，那其实他本身手上有很多的资产，他只是暂时的放在了一些理财产品，比如说股市啊、债券呐，他不想现在把它赎回，因为可能会造成一定的损失。那这种情况的话，其实他去贷款作为一个资金的周转，其实我觉得是 OK 的，尤其是短期的资金周转。然后对于那些可能信用比较高，然后收入比较高，有稳定偿还能力的新人来说，那如果说这个婚礼的贷款仅仅可能是他们月收入的5%，那其实不会对他们的生活质量带来很大的一个变化。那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其实这是一个大家的选择。但是对于那些我觉得就相对来说风险承受能力比较差的，可能要给自己做一些压力测试，紧急的这个资金可能只有1万，你的存款只有1万，但是你想要办一个5万的婚礼，那如果说你婚后出现一些意外，这个可能不一定说是你可以负担得起的。对，所以我觉得还是要给自己多做一些压力测试，看自己的这个风险承受能力是不是在可控的范围内。今天非常感谢海燕的分享，其实我们也借由婚礼这个课题来延伸讨论贷款这件事。对，那么如果你对今天的话题有自己的看法或者见解呢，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跟我们分享。记得点赞、分享、订阅理财万事通，让我们陪伴你的财富增长之路。下期见，拜拜。谢谢 Murray Bank 零售业务总监霍海燕，谢谢你，谢谢海燕，谢谢。理财万事通内容仅供参考，不构成投资建议，投资有风险，请咨询专业顾问。节目可以在 YouTube、Spotify、Apple 和早报找到。欢迎点赞、分享我们的内容，并开启通知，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更新。本期节目主持詹敬和、林拼莹，编导李怡倩。今天的播客在新报业媒体 Studio Plus 65录制。理财万事通可以在联合早报以及各大播客平台收听，欢迎你订阅、点赞、分享。